下来进入第二个环节，生活考验大比拼。说，当当当当当当。哎呀，你这个作业做得好啊！当然了，用音乐不奏不行。漂亮，漂亮，好，干得好。那么说，水是人的生命之源。说人要把这一整瓶水喝完，需要多长时间？请答题。范叔，继续答。哎，刚才他举手让他答，我站起来不让，他站起来就让。你想想我是怎么戴的口罩，好不好？爸，加油！喝这瓶水，大概需要20秒。请演示。来吧，好，计时开始。差不多了啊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三二一，太好了，刚好20秒。哎呦我的妈呀，都代表了吗？那还帮着查呀？就那么点水，还20秒？我10秒，你10秒能喝完？当然了。请上水。当当了，当当当当。请演示。哎呦我天哪，你挺有劲儿啊。我随我爸。不就为了叫老范高兴吗？我喝，叫他高兴，对不对？哎，老范呐，来，叫你高兴。计时开始，啊，停！你彪啊你啊！不是一块儿那个什么来玩我吗？我来，我这没什么玩你啊？不是，那个我发现他们这是玩我呢。没有，谁出的主意？谁想的这招？哎呀，是不是你？你们什么意思啊？你们是不是看我昨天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以为我憋气窝火，心里不平衡，我嫉妒，我恨。不是，我说实话，我是老跟他较个劲，那是我一直把他当榜样，我恨我自己，我怎么就追不上他。昨天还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我跟你们说句实话，昨天那也是他让着我，他要不让着我，就凭我能跟他并肩站在一块儿吗？哎，这个是光粮酒，纯粮食酒，给孩子喝的啊。这个是国民老品牌，起始以年安全无事故的辉善马瑞奶粉，珍惜娟善奶源的好奶粉，喝了能找大哥，给你喝的，拿着吧。不是孩子，你是不是说反了啊？酒再好你也不能给孩子喝呀。我喝奶长个儿，我都多大岁数了还长个儿啊？你说反了。楠楠，来就来，不许带东西，听见没？我这肚子让那千顺凤给我气的。是吗？你是不是把我给忘了呀？这何出此言呀、啊？我怎么会把你忘了呢？哎呦，楠楠远道而来，快坐，快坐，快坐。哎呀，你刚才在门口一叫啊，哎呀，杠子哥，哎呦，你爸爸的那个高大形象啊，就浮现在我的眼前呀、啊。不是，你等会儿，你别老提阿爸，我是我，阿爸是阿爸，我想自己干点事儿。变了，长大了，有志向了。好，哎呀，那你为什么一进门就对我横眉冷对的呢？你刚才在电话里可不是这么跟我讲的呀。哦，刚才那个电话是你打的呀？啊！哎呀，楠楠，来，嗨，是这么回事儿。我现在公司啊发展得很好啊，搞得我很忙。你看我这身上就俩电话呀。哎呀，我刚才正在接我们单位老刘的电话呢。哎，老刘啊，哎，老刘，你说什么事儿？你看，这时候来电话了。这是你的电话，哈哈。哎，老刘，你快说。哎呀，好，你来。不行。哎，老刘，你快点啊，我这来了个电话。哎，那个很重要。对，你快点。哎呀，来。不行。哎，老刘，这样我不跟你说了啊，我这个电话比较重要。好，跟你以后再说啊。哎，好。哎，嘟嘟嘟。嘟
你给挂了。啊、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啊！你看看是不是、啊？哎呀妈呀！杠子哥、哎，刚才那电话是你接的。啊！你不能遇到什么事就稀里糊涂的就不行不行不行的，你这样伤害的是一颗上进青年的心呢。哎呀，那误会也解除了。哎，这么些老年没见了 啊，那个我再重新自我介绍一下。可以啊。啊那个，哎，坐去，坐下说。啊，到家里来了，你客气什么？你这是。行，坐，快坐。哎，我呢，大学刚毕业，学的是农业科技专业。沈阳现在呢，创业环境特别的好，对大学生创业扶持力度特别的大。我呢，想靠我自己干点事儿，不想靠阿爸。对。他爸爸是那个，你闭嘴！你提他爸干什么？他爸爸跟我有关系吗？啊、我看中的是陈家南。哎呀，太不容易了、哎！我一直都想靠我自己的本事找到一个认可我的人。这属于人狗平分呗。啊啊，那个谢谢啊。啊，走吧，一定让狗吃了啊！啊，放心吧。哎呀，这我说你是不是疯了？啊？你把狗喂饱了，它叫的不得更欢呐？这一宿不用睡了。哎呀，媳妇儿啊，你记住一句名言，你老公比狗聪明。没看出来。我在那肘子里放安眠药了。你给狗吃安眠药？我都吃一把了，它吃一片怎么的？不行啊！天哪，这狗还有好没呀？你听，行了。哎，对对对，你看，行了行了，静了啊，行了，大家伙快睡觉去吧，睡觉睡觉睡觉，快点快点快点，再不睡我就疯了，睡觉了啊。哎呀，大家都睡。哎呀，我废了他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我受不了了，叫的我太忙到人了，闹心呐。反正你俩也不会，我在你家趴会儿啊。哎，是不是没拿自己当外人啊？王倩，开饭了啊？咋那么认吃呢？不是我问你啊，就你家那狗现在还没睡吗？没睡啊。嗯，你家那狗一点困劲儿都没有吗？对呀、啊，俩眼珠瞪溜圆，老精神了。那不对呀、啊，刚才那肘子他吃了没有啊？没吃啊。肘子呢？我吃了，可香了。吃完了竟然有点犯困呢。那个，再问一句，嗯，你们最近干这活稳当吗？那从来没使过手。公安局不管吗？管呀、啊。是不是最近？管得挺松啊，不是说我不认识，就我们在那儿吧，都有备案。对，俺都是在俺来，完了，遇上老炮了。那啥呀，听弟弟一句劝啊，不怕万一，就怕一万。常在河边走，没有不淹着的。门口就是阳光大道。出去之后，世界都是你们俩的。不说说你到底啥意思？啥意思？我就是说。你俩能不能出去？出去，俺要骗嘞。录音机给你，能不能出去？那我能出去？不能出去啊！要这是啥用？我要钱。不是，人家都说给录音机了，那我出去不就完了吗？你要钱，你要你的。那也不行，谁都不能走。我什么叫谁都不能走呢？那咱俩不走，录音机我不给了。不给也不能走。不是你这人咋这样的？赶紧我拿了，走吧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！你俩这都不能走，你俩不走我走。哎哎哎！你给我站住！哎呀，站住！哎呀，我去你的吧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王倩，你干什么这是？小敏玲，你快跑！他俩是贼，把我绑架了，赶紧报警！这是谁？还是怎么着？手缩了，你说我们俩靠技术吃饭的，吓人的！小敏玲，小敏玲，他俩是贼，他管我要钱，他偷我的录音机，他。我当然要钱了，我喜欢说你不给我钱。啊，舅舅啊！啊。那他为啥偷我录音机啊？我谁说偷了？我跟你商量商量，我买行不行啊？我说管你管你就管你，我不让你拿你非得拿，
你咋了？要把咱俩当小偷了？那我不说我揣兜里试试吗？那就是偷。那我放这地方就没事了呗？那不是偷。那我揣兜里试试能咋的？那就是偷。那我放这地方就没事了呗？那不是偷。那我揣兜里试试能咋的？哎呀，我的命！咋的？妹妹，我跟你说，我来咱家修锁了，我锁修好了。那这伙计把我就当一小偷了，你说他脑子缺啥？缺根弦儿。他缺心眼儿。我就是个修锁的，他非说我是个小偷。啊，你俩是修锁的啊？误会啊，误会，误会你个头啊你！王小倩，你天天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，人俩人就修锁，你搁这闹腾什么呀？还把我家门给我踹坏了，咋整吧？那师傅，要不你再给修修门？再给一份钱，哥。钱不是问题，修好了录音机都可以给你。哎，你说好没？那这锁我修了。兄弟啊，求你个事儿，但磁带得还我。啊，为啥呀？这里边啊，有我妈最爱听的歌。哪首啊？朝花夕拾杯中酒，寂寞的。你说你唱来的是个啥呀？嫌我唱的不好啊？啊。你唱，有能耐你唱，我就不信你能唱我挺好。唱，这么的啊，哥，你露两嗓子让他瞅瞅。我现在我修锁去。唱来那是啥乱七八糟？朝花夕拾杯中酒，寂寞的我在风雨之后，醉人的笑容里有没有？大雁飞过去，花插满头，时光的背影如此悠悠，往日的岁月又上心头，朝来夕去的人海中，远方的人向你挥挥手，南北的路你要走一走，千万条路你千万。行，太行了。那什么，那既然聊得挺好，那接下来就俩人看个电影啥的。对，来，小敏玲，过来。俩人事你别老跟他瞎掺和。哎，抱歉，不用不好意思啊。那两个人在一起，不就得吃吃饭、看个电影吗？将来要是真好了，那再旅旅游，这不挺浪漫吗？对，我就喜欢旅游，我也喜欢旅游，我也喜欢足球。那个挺尴尬的是吧？那个一般我自己制造的尴尬呢，我都自己解决，因为我吧生下来就挺尴尬的。那个你看啊。既然咱这么有缘，四个人儿，两对儿，哈，我提议做个游戏。我敢保证啊，这游戏特别新颖，在市面上就没人玩过，叫真心话大冒险，是没玩过？是没玩过？啊，没玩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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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圈，来来来，我坐这一圈，这点啊，那个。第一把算我输了啊！问王小倩喜欢的人在哪儿？答就在这个小区。够了。问小米粒儿喜欢的人在哪里？答就在这个房间里。问李温柔喜欢的人在哪里？答就在我的身边。哎，到你了啊！那个王小倩，我也不知道问什么问题啊。我觉得这种机会还得让给你，勇敢一些。好，那么下面游戏升级，自动升级啊！下面是大冒险环节，来，在这儿啊，在这儿啊。我数仨数，请二位女士勇敢地站在自己喜欢人的身边。三。
不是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，那个一，小明，你是不是站错地方了？过来，哎，往下，你玩的什么游戏啊？一点意思都没有啊，整的都挺尴尬的。哎呀，笨笨，你包着在这呢，你等等我。哎，这哎，你瞅啥？瞅你咋的？不咋的，我就是想为你做首诗。说吧。啊，北国春风迎面来，万里桃花朵朵开。我要是能娶你李莫愁，我给你跪地磕仨头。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弹力裤，弹力裤了啊！弹力裤，弹力裤了啊！孙子，孙子，哎呀，孙子，你太辛苦了，奶奶都心疼了。你说，没事儿，为了小美丽儿，我心甘情愿。范奶奶，您坐。哎，哎呀，你说这小美丽儿啊，一直想自己创业，整什么那玩意儿叫微商？你说。买了这么多裤子，俩多月了，一条没卖出去呀、啊！我寻思这首次创业，你说这失败了，他再上点火，我这当妈的不得帮帮他们？网上那玩意儿我也不明白，这不就找你帮忙吗？没想到奶奶这人还真找对了。小米粒的事儿，咱们必须得帮。哎，但有一件事我不明白，啥事儿啊？就邮寄的地址为啥不写你家或者我家呢？取货的地方太远了，30多里路啊，我还没有车，生扛回来的呀。孙子、啊、奶奶给你扇扇，你受累奶奶知道啊。可是这个地址不能咱两家人、啊、那样的话那小米粒一知道不就露馅了吗？你说这个孙子来、哎、奶奶跟你说啊、哎哎，这些裤子吧是600块钱本钱 啊，要都卖了600块钱本是不？对呀、啊啊，你要把它都卖了，咱就不赔，卖吧卖吧。哎，哎，孙子，你要是把这些裤子都卖了，回头我跟小米粒美颜你啊。我可必须放心吧，放哪的您就瞧好了。王春，打个大单。哎呦，王春，哎呀，街坊邻居们。这王叔啊今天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哎呀，着急忙慌叫我来啊，让我盛装出席，你瞧瞧我都打扮成这样了。这是俩门童啊，咋的了这是啊？王叔，那个生凤是这么回事啊，黄小娟那黄姨啊，黄姨怎么的？他那个儿子和儿媳妇一会儿要上俺家来看看。哦，你说我就盼着王小倩那个贼胡咧咧。哦，到时候我们一着急咧咧不出来，俺俩就得找一个会咧咧的来。二姑父，哎哎，你不是传说中乐乐界的高手吗？那要说乐乐，没谁了。王叔，找我你就找对了。哎、啊，我听明白了。今天黄姨的儿子和儿媳妇来，那可不是一般的造访、嗯、那是具有历史意义的造访、嗯、我告诉你那是来考察你们家来的，如果今天考察不合格，黄阿姨都不一定进你们家的门。所以说今天人家客人来了，你的举止言谈一定得注意啊。二姑父啊，你放心吧啊，我们单位怎么培训我的我就怎么培训我爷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我跟你说这孩子这会儿可出了大力了，我也、啊、一许没睡给俺俩累毁了，那个汗还呲呲往下淌了。哎妈，孩子这这这这这剪辑我这特别累。你这么说话可不行啊。怎么了？一股海鲜大排档的味儿。你跟街坊邻居这么说行啊？你跟人家客人，第一人家听不懂，第二显不出咱们家的档次。我怎么说话有档次？你最起码得说普通话吧？我这不是正宗的普通话吗？哎呦我天哪！你这还是普通话呀、啊？嗯，你这样，我给你提个醒。嗯，你看过话剧没有？话剧，我看过。行，王叔。就这么说话，嗯啊，还有啊，人家客人来了以后，人家不管提出什么刁钻刻薄的问题，咱们一定顺着人家说，俩字儿，好的，
哎，怎么都是好的啊？问你们，你们不会答不要紧，看我，我来回答，明白不？好的。家里有人吗？来了，准备。这个阵势好像不对。来，请进，请进。请问王光明先生家是住在这里吗？不是，走错屋了。你傻呀，你以为你爷爷就是叫隔壁老王啊？来了，我就是王光明，我上学的时候叫小明，等同学都谈恋爱以后，我就是隔壁老王了。爷爷，你这名起的霸道，俩名人。行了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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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用不用换血纸啊？啊，不用不用不用换血。啊，对，进进进，我又来点，我又来点，我左来点，我左来点，这回十六了，进。在哪里进？照顾进进。你听，你俩在这倒车呢？什么玩意儿这是？我说有点不对。你好。哟，我要是没看错的话，你就是王光明先生吧？你俩还真看错了。认错人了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他搁这儿呢。大美小姐，你好。看着我都没认出来呀、啊，我是不是照片 P 狠了？啊，不不不不，千万不要责怪自己，是我没看出来，我的错。不不不，肯定是我照片 P 狠了，真对不起，那软件我刚用，我不太熟。不不不，跟软件没关系，是我眼睛的问题。不不不不，是我脸的问题。我眼睛的问题。是我脸的问题。对，就是你脸的问题。那咋整啊？别急，我今天给你准备了一样小礼物。啊，是吗？王倩儿，看见没？这在我们女孩眼里，这就特别绅士。在我们男孩眼里边，这就叫絮叨。请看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定制的情人节礼物，仅此一件，仅此一件哦。哎呀，这个就是，你跟我说的那个传说中的咕噜鬼吗？嗯。它叫石头记牌紧致提升居者不落棍子。哎，你觉得这个小东西真的有你说的那么神奇的功效吗？那当然了，来，请看、看他的脸，一看就知道他经常熬夜，一熬夜就缺水，一缺水就抽抽，一抽抽就塌了。当然了，你还没到那个份上，但即便你到了那个份上，只要拿着它在你的脸上那么一咕噜，就能赶开了。以后你们手机上那些什么 P 图软件啊，就都可以退休了。我也想要一个。小美丽，要啥呀？我家里边不有擀面杖吗？哎，这个东西是不能挺贵呀？哎呀，千万别谈钱，情谊更重。真会说话哈、情谊重，但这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你总得有个数吧？你说我多少钱？不用。你说我朋友都在这呢，你说吧。真不用。多少钱？真不用。该多少钱多少钱得了。几个九？九万多呀。999.99。啊，九百多，那还挺合理。哎呀，那你说这么珍贵的礼物，我不能白要，这样我送你点什么吧？哎，情人节礼物都是互换的，是吧？对。这样，我送你个大红包。999.99收钱，收到。别了，我说浪漫哥呀，咱就别浪了，吃饭吧。还吃饭呢？那多不好意思啊！有啥不好意思的？家都来了。起来来来，请坐。谁当不利索？哎呀，哇！这么丰盛呢？哎呀，哎呀，这都是啥呀？咋还有大葱干豆腐呢？那个，
这样哈，这一桌子饭呢，是我散落在祖国各地的七大姑八大姨们给我寄来的啊。那个，你面前那个大葱，你说啥？大葱啊。